好，那接下来为大家介绍的是它的几何图形这种线条区块的一个介绍。好，那首先第一个是它的直线，它直线基本上你可以看到，就是你直接拉出来，它就直接是直线的一个状况。然后第二个是方块的、圆形，圆形这一些。然后这个就是呃，就是它会根据你点到哪边，它就会呈现出直线。这里这样，整个确定好了之后，你就把它关掉，它这边才会显示出来。你这边没有关掉的话，它就是还是认定你还是在这种这个工具的状态下面。所以这边也是一样，就记得你这里的任何工具，它只要是还在运行中的状况，这里都会出现。那你如果你如果是不想要继续使用的话，就把它关掉就可以了。那像这一个它多边形这种几何图形的这种玩法，还有其他的，那这边也就是跟大家介绍一下，它其实是容许复数的这个工具同时被使用，意思就是说我可以同时使用这一个，然后再同时使用对称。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两个，代表说你可以同时使用这个直线工具，同时又使用这个对称工具，所以你在绘制上的时候就是会变这样。同时有直线功能，又可以同时有对称功能。那当然，你如果想要把中间其中一个功能关掉，你就直接把它点选掉就可以了。所以这是它的另一种玩法。那它就是基本上就像这样，然后这边再打开，然后你当然也可以玩看说它可以你可以最多支援到几种功能这大家可以自己去玩看。像我现在这一种可能。这可能也像这样，带有凸一线又有对称又有直线的这样的一个编辑模式，所以这是它这一款 App 自由度很高的地方。所以那这边就是这个目前这几何图形的这种介绍，那这个就是建议大家可以去搭配其他功能一起玩玩看。